就从此刻起，我们将会陪伴您走进水都的心脏地带。您大可在空调房里舒适闲散的与我们同游水都的精华区。若您真亲临水都了，只要打开手机的地图导览，就能导引您穿梭进来。这座水都的每一处经典与秘境，最精彩的亮点，都浓缩在接下来的片段里。请记得，别只把这短短的几分钟留给自己，好东西要与好朋友分享，才能同乐哦。第二天，这是我们在威尼斯的第一个整天。我们计划参观威尼斯主岛上的一些主要的景点。威尼斯遍布400座桥梁，其中有一座是每个人都想参观的，那就是里亚托桥。威尼斯大运河上有4座桥梁，里亚托桥则是设计最复杂、工程最艰巨的一座桥梁，它也是建成年代最古老的桥梁。这座桥梁广受大众的欢迎，即使我们早上9点左右就已经到访这里，往往桥上已经有很多人了。从里亚托桥上，我们可以驻足观赏许多不同的船只，它们来往穿梭，航行在大运河上，真的可谓是川流不息。远处传来的是消防船的警笛声。威尼斯的历史中心当然是完全不能行驶车辆的区域，这也包括任何状况的紧急服务，也必须以航行水面的快艇代替。接下来的影片，我们将看到的是，当急难救护队需要快速到达威尼斯某个地方时的情况。如果我们停留在运河边的台阶上，一旦听到了这种警笛声，除非您不在意被淋湿，最好马上远离运河边。附近不远处就是热闹的里亚托市场。如果我们在威尼斯有自行烹饪的机会，或者就只是想体会意大利传统市场的热闹氛围，那么不妨来这里看看。在这里有新鲜鱼货、各种水果和蔬菜，香草或调味料一应俱全。当然，最好确保早点来到这里，否则就会碰上拥挤的人潮。从这里，我们要去一间老书馆 Libreria Acqua Alta。根据谷歌地图的估算，大约需时12分钟的步行路程。但是由于威尼斯到处会碰上的人潮，最好是把 Google 预估的步行时间加上1倍，也就是乘以2。同时，在我们使用 GPS 导航时，在两旁建筑物高耸的窄巷中，我们的 GPS 偶尔会迷失方向。这时最好找一个上空空旷的广场，确定我们下个目标的方向之后，再继续行进。另外，在街道十字交叉的路口，也是一个搜寻 GPS 讯号不错的地点。其实偶尔的迷路，却可能让我们遇到另一座运河小桥或美丽的广场，让我们的旅程平添了许多意外的惊喜。也就是在一次迷路的过程中，偶遇了这家不寻常的书店 Libreria Acqua Alta 阿尔塔水上书店。城区各处都散落着隐藏的宝石，威尼斯就像个珠宝盒，只要我们随缘自在的闲逛，不难碰上一些意外的惊喜。这家书店如此特别的原因，是他们把如山的新书和旧书堆叠放置在浴缸里、桶子里、划艇，甚至是一艘贡多拉船舱里，希望透过这种方式来保护众多的书籍，以免遭受洪水的侵袭。在此，除了浏览大量的书籍外，我们还可以爬上完全由书籍堆叠而成的楼梯，或是坐在绑在商店后面的贡多拉小船里，享受水岸风光与阵阵的书香。我们的下一站是 Flooded Crypt of San Zaccaria Church， 地下室淹水的圣扎卡里亚教堂。Google 地图估计步行7分钟即可到达，但依照威尼斯的时间估算，步行约需14分钟。这座哥德式混合文艺复兴式风格的教堂里，供奉着圣撒加利亚圣者，他就是施洗者圣约翰的父亲。这座美丽的教堂可免费入内参观，而其中年淹水的地下室只需3欧元即可进入参观。收葬7位圣人遗体的地下室，因为地层下陷而被运河水永久淹没。我们沿住入口的指标方向进入，经由突出水面的砖砌小路行走，在这里可以看到木种、拱形的廊柱与古朴的天花板，这一切都倒映在静止的水光中。在我们走访这里的期间，我们会发现自己完全独处在地下室里，被完全的寂静所包围，只有偶尔沿住天花板滴落的水滴，滴落水面时才偶尔打破周遭的宁静。这种气氛难免有点令人毛骨悚然，却让我们的旅程平添了些许探险的乐趣。接着，我们前往一个
在出发前就务必预定的游程，那就是总督府 Doge's Palace 的探索秘密之旅。从8世纪到18世纪，总督或称为公爵的是威尼斯共和国的最高行政首长。在这1000年岁月流转的当中，威尼斯共和国共计历经了120位的总督执政。在当时，这座宫殿成为当选总督的住所，以及他们统治威尼斯的行政公署。在这段旅程的游览中，我们将了解总督宫的一些历史，并看到这栋建筑物内部的华丽装潢，还能看到各个不同的展示空间，比如收藏各种冷兵器的兵器库、阁楼、酷刑室，以及曾经关押出名的大众情人卡萨诺瓦的牢房，聆听各种传奇的故事，比如说卡萨诺瓦的入狱和越狱的传奇故事。这些由导游讲述的传奇故事，可能是这趟旅程中最引人入胜的高光点。游览时间为1小时15分钟，它每天仅以意大利语、英语或法语运行几次，所以在此要强烈建议提前的预定，以免错过了这个肯定值回票价的游览旅程。即便我们无法预定到可听懂的语言来此游览，跟随导游走一趟这个旅程，也是值得走马看花一趟的游程。馆内导游的游览结束之后，我们可以自由地探索总督宫殿的其余部分。此时，我们可以按照自己的步调，在探索馆内的其他展示。当我们再度走过这座令人印象深刻的建筑物内部，威尼斯共和国曾经拥有的权力和财富会再度让我们感到震撼。提醒大家，在自由游览的行程中，千万不要错过穿过牢房或是走过叹息桥的机会。Bridge of Sighs， 叹息桥是连接总督宫的法庭和监狱之间的通道。据说这座桥的名字是来自于被定罪的犯人，当他们在法庭被定罪之后，在押送他们进入监狱的黑暗牢房之前，这些罪犯在走过叹息桥，并透过密闭的窗花，最后一次在窥视窗外的自由天地时，这些罪犯们会不由自主地发出深沉的叹息声。于是这座桥梁得到了叹息桥的名号。如果我们没有进入总督府参观，我们仍然可以从室外看到叹息桥。在此建议，我们至少要留出2个小时来探索宫殿的内部。宫殿内的司法部加上探索秘密的行程，真的是一趟值回票价的半日游行程。接下来是著名的圣马可大教堂 （Saint Mark's Basilica）。这个大教堂内部按照规定是不允许拍照或录影的，但是不可否认，在这趟旅程之中，我们会看到人们都在摄影或是在拍照。这主要是因为教堂里的景物实在太令人惊叹，这种违规行为的普遍就不难理解了。墙壁上覆盖着由真金制成的巨大马赛克，这也为这座大教堂挣得了黄金教堂的外号。如果想方便地参观圣马可大教堂，我们可以在网站上预订免排队的门票。我们可以选择只进入大教堂的地面层参观，也可以另外加订参观博物馆等的额外设施。如果我们不预订免排队的入场券，那么肯定会面临大排长龙的队伍。所以任何提前的安排，在所有的欧洲景点参访上都是出发前必要的举措。如果不想入内参观大教堂，我们也可以预订免排队票，登上大钟楼的参观游程，或是加入另一个长队，以便登上教堂前方的大钟楼 Campanile 参观，搭乘电梯登上98.6公尺高的钟楼顶部。我们可以俯瞰威尼斯周遭壮丽的景色和西湖的景观。如果我们有兴趣，可以登入这个网站，看看登上大钟楼顶部之后周围可见的景观。第3天，离岛行程，我们安排的是威尼斯主岛附近离岛景点的1日游程。威尼斯附近的群岛中包含了布拉诺岛、托尔切洛岛、马佐博岛和穆拉诺岛4个最出名的离岛。对于来访威尼斯的游客来说，这是一条广受欢迎的旅游路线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如何按照自己的步调游览西湖群岛，请继续观看后续的说明。我们先搭乘水上公共巴士 Vaporetto 前往布拉诺岛 Burano。 Vaporetto 基本上就是行驶在水面上的公共巴士。这个交通系统可说是游览威尼斯各个景点的绝佳选择。如果我们不想步行或支付水上出租车的高昂费用，在预算有限的状况下，水上巴士就是我们在各个岛屿之间交通的最佳选择。在这影片后段的实用资讯部分，我们将会解释更多有关使用水上巴士的信息。由威尼斯主岛前往布拉诺岛，我们从 Fundamento Nova Standa 码头
搭乘12号线前往布拉诺岛。虽然航程长达45分钟，但却是一段让人心情愉悦的游程。只要我们在早上9点之前就搭上船班，就可以避开拥挤的人潮，享受一段西湖上平静的航程。船上会有足够的空间与座位，我们可以选择站在船舷边，欣赏沿途湖对岸的景色。有些水上巴士在船的前舱或后舱设有一些座位，方便游客拍照或欣赏风景。至于船头与船尾的景色，则是各有所长。如果船上乘客不多，都可以试试看。布拉诺岛是一个以其色彩缤纷的房屋而闻名的小岛，粉红色、蓝色、绿色、黄色。漫步行走在彩虹街上，瞬间就会让我们感受到幸福满意的感觉。传说这些充满欢愉气氛的各色彩色屋，是为了在浓雾弥漫的天气中，或是夜幕低垂时，帮助渔民们找到回家的路，才都漆成了斑斓的色彩。所有这些房子中，最著名又独具个性的，就是贝皮之屋 （Bepi's House）。与岛上其他只涂一种颜色的房子不同， Bepi's House 被五彩缤纷的几何图形所覆盖，是彩虹岛上最具有独特个性的彩色屋。布拉诺 （Burano） 也因制作令人喜爱的威尼斯蕾丝而闻名于世。如果想要了解得更深入，我们可以在当地参观小蕾丝博物馆，或从一家小商店购买这种编织复杂的蕾丝艺品。这里还有一个提示，那就是务必来这家商店参访。现在把名字写在荧幕上，因为在商店的后面，他们有一个面积不大却相当迷人的展示间，免费展示着店家已有数百年历史的作品。不知道是由于宣传的不好，还是因为人们不知道它的存在，往往在此时段来此参观时，我们经常会是唯一来此参观展览的人。离开这里之后，我们可以前往岛上的主广场。一旦来到主广场，有几处景物值得我们参访浏览。一口6世纪的伊斯里亚井，当地著名作曲家加鲁佩的雕像，和布拉诺自己的斜塔。皮拉诺是一个小岛，因此整个岛上的游览只需要花费大约1-2个小时，就可走访各个景点了。当我们9点30分到达时，岛上在这个时间会非常安静。午餐时间，布拉诺的部分地区感觉相当繁忙，我们不需要非常努力的，就可以在岛上找到更安静，但仍然同样美丽的地方。经过多次的探索之后，发现只要穿过布拉诺岛长长的人行桥，就可以步行前往邻近的马佐尔博岛。通过长桥之后，穿过一片昏昏欲睡的葡萄园，来到特雷托里亚阿拉马德丽娜海鲜餐厅 （Trattoria alla Maddalena）。这是一家值得推荐的海鲜餐厅，但是在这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在我们出发旅行之前，一定要提前做好这家餐厅的预订，因为这家餐厅广受各个旅行网站的强烈推荐，也在网站留言中广泛获得好评，就是因其价格合理、高品质和当地采购的海鲜菜肴。我们若没有提前预订，肯定无法在此用餐了。当然，若我们没做预订，大家也可以运用 Google 地图的搜寻功能。例如布拉诺岛的另一家餐厅 Osteria El Furrican， 虽然这里不是我们的第一选择，但这餐厅的蛤蜊意大利面和烤鱼盘却都很值得尝试。这里的服务很友好，服务生告诉我，这餐厅美味的普罗塞克是专门为前面所提那家餐厅制作的，所以总而言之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自发性午餐决定。午餐后从布拉诺出发，我们搭乘汽船前往宁静的托尔切洛岛，距离不远，约10分钟就到了。抵达之后，沿住小运河往前走，直到一个小广场，途中可别错过踏上恶魔之桥的机会。我们在小广场上会发现拜占庭式的圣沃斯卡教堂，以及威尼斯西湖最古老的建筑托尔切拉大教堂。只要花费5欧元，就可以进入这座7世纪时建成的大教堂，欣赏拜占庭风格的马赛克，或者我们可以另外购买门票，登上教堂外面的钟楼。与圣马可广场的大钟楼不同，这座钟楼没有电梯可搭乘到顶部，但登顶大部分的攀登都是坡道而不是楼梯，所以实际上还不算太吃力。从顶部俯瞰农田和周围水域的景色，肯定是值得一游的美景。如果我们静静地站在楼顶的窗台前，微风吹拂中静观四周，真的会让人感受到心境的平静。
参访托尔切洛岛之后，我们搭乘此刻已经非常繁忙的汽艇前往莫拉诺岛。这个岛屿以其数百年传统的玻璃制造工艺而闻名。在这里，我们可以参观玻璃制作车间，亲眼目睹现场吹制玻璃的过程和第一手的玻璃制作。当然，如果我们无意购买玻璃工艺品，就可以省下时间，沿住运河漫步，顺便经过几家商店，在乘坐汽艇之前欣赏美丽的玻璃工艺品之后，搭乘水上巴士回到城市里。我们的旅程走到这里，相信您已经感受到了水都的独特魅力。别心急，如果想要听更多隐藏的故事，浏览最浪漫的景点，都将在下一集展现。想知道我们第4天将参访哪些值得一游的景点呢？亲临水都时该注意哪些人事物呢？让我们在威尼斯旅游导览下集这段影片中再向您一一分享介绍。下回见了，最亲爱的旅伴，谢谢您与老狼同游这段旅程。Arrivederci alla prossima, mio caro compagno di viaggio.